还有隔几代遗传，隔几代，现在可能隔十代、隔二十代的遗传都会有的。这个就是叫做基因。所以我们中国人讲了一句话，龙生龙啊，凤生凤啊，老鼠生的会打洞啊。这个是有它的这个样，有它的根据的，到现在研究起来倒是有根据的。所以他讲弟子信贵主，你看密教的哦，以前是贵主修的，以前在中国的密教啊，宗密那个时候是好皇主在修的，明朝皇帝、清朝皇帝啊、唐朝皇帝都是皇主在修的，不流到民间的，不会流到民间的。所以当初的一句话就是说，弟子本身他已经有很高贵的这个法流这种传承，他本身有很高贵的贵主的这种贵气，所以他可以当弟子。你是商人的儿子，或者是一个奴隶的儿子啊，事实上他本身的这一种这个气啊，就不能够修密教的。所以现在就是有这个，但是现在不同了，现在我们是说密法整个通通公开啊，不管你什么人，这个都是有佛性，都可以这个都可以得度。以前在佛陀本身是打破这种四种阶级而讲这个平等的，那所以呢，他会出现这贵主这两个字的原因也是在这里。他这里面呢也提到这个曼陀罗必须要这个弟子预备，那么也要跟弟子做灌顶，教这些弟子要怎么样子去做这个护持曼陀罗，那么配合这根本上师去做法啊，种种法的这些工作都是在这里的。那要进入曼陀罗的时候啊，要合掌持发1、2、3、4、5弟子可令入，进入曼陀罗里面的时候要做怎么样子的规定。他这个总序里面有提到，总之诸弟子内心复贤善，敬调立师长，不设复仇怨，此最重要。他说当啊事业金刚的，他的内心啊是很贤良，很慈善的，很贤良的，这个可以当为自己本身的事业金刚。那么净调，你必须要啊，经常去调伏他本身的心，让他的心能够非常的平静，这是来利益师长、利益根本上师的。事业金刚是这样子的，不要去设招啊，那些互相有仇恨的、仇怨的。当事业金刚啊，不能这个心中啊互相有仇怨。你说四门阿塞雷叫四个事业金刚，东南西北各守四门啊，东的跟西的不合，南的跟北的不合啊，四个人站在这里怒目相瞪，真的四个都现金刚像，对不对？我记得好像有一条歌啊，好像我们同在一起啊，那你对我笑嘻嘻，我对你笑嘻嘻，以前也有人把它改了啊，我对你这个耍阴险，你对我怎么样仇恨啊，怎么样子都这样子。其实啊，做金刚同门啊，里面呢、啊、这个四四法五十颂啊，甚至于啊密教这个啊这个戒律里面都有的。金刚同门啊，不可以互相有这个有仇怨的，不可以有的。
所以你这个平等心都不够了。你分别心啊，他有分别心，那么你的平等心不够，你就没有办法当事业金刚。所以要摄受这些弟子，所有的弟子内心啊，要护贤善，敬调立师长，不设复仇怨，有这个怨恨的心出来，有这个恨仇恨的心出来，就要赶快给他调伏，要安静的给他调伏啊，让他能够平，不要让他这个显露出来，一显露出来的话，反而这个怨呢就越结就越深，彼此之间的这种怨就越结越深。这个每一个金刚同门都是必须要这样子做到的。像师尊本身来讲起来啊，觉得这个人世间的一切事情虽然这个百样很多样，这个人心不同啊，各如其面，也就是没有一个人的心啊跟彼此之间的心都是一样的，不太可能的，因为跟所有的人的面孔一样的，每个心都是不同的。这个时候你就要有体谅，因为人本身就不一样的，怎么可能啊顺着你呢？不太可能顺着你呢，你有你的想法，别人也会有别人的想法，这时候你要体谅，去分析哪样比较好，要怎么样子走才能够走在中道之上。你不能老是坚持你自己的意见，我要这样子做，别人就不可以做，不可以的，因为每个人通通不一样嘛。但是你要把它调得刚刚好，这就是你修行的功夫。但是你在这个人世当中啊，你在不和的时候，你产生了这种仇跟怨的话，有怨气产生出来，有仇恨的心产生出来的话，你就不适合当一个金刚同门了，你已经就犯了戒。所以当一个金刚同门本身就是要调伏自己本身，让自己的心能够安静啊，这个是一个重点。这个画这些曼陀罗以后呢，做弟子预备，那么还要将来还要开光啊，开光的时候要做什么准备？这个安立诸天要谈这个支线啊，从曼陀罗地基上升虚空。心想安住，这个心想安住也是一个重点。其实心想安住的时候啊，就是你心已经调伏得非常平静了，你安住在虚空之中啊。师尊经常有这种想法，这个安住在虚空之中，看一切众生都是平等，虚空最平等的，虚空本来什么东西都没有的，佛性也如同虚空一样的。一个金刚啊，金刚圣的行者，他修行到一个很高的这个阶段的时候啊，他心等虚空一样的，那就不会有什么这个分别啊，不会有什么不平等啊，不会有这个怨啊，不会有仇的。啊，这个时候啊，这个最能够做一切法，这个四门阿赖耶啊，根本上师，在心住于虚空的时候啊，能够安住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来行一切法，那么是最安详、最平和的。那个时候，活菩萨也会垂听，也会放光加持这个曼陀罗。那今天就谈到这里，Om Mani Padme Hum。